今天要带大家一次回顾2022年的神魔，那是一个光头黑金被霸凌的故事。神魔沦为合作之塔后，今年开局直接炒一波冷饭，宣布即将复刻快七年前的怪物弹珠英雄系列。当年我的遗憾露西把节奏给冲回家圆梦了，看看这个腿，这个胸，哇，真香！同一时间，曾经辉煌的秦始皇历经政变后，终于加成了。没错，秦始皇理解自身力量有限时，他决定不当人类了。啾啾，哎，不对，他根本就不是人啊！秦皇下面有条巨龙，哎，我是指他的坐骑啦。想歪的朋友，请旁边去罚站。下面的龙潜能解放，为了更强的姿态，他与坐骑结合，发挥更强的力量，与文龙系列展开共鸣，魔龙合一。秦皇仿佛回到当年的位置。不过接下来新年黑金要来了，秦皇还能继续强势下去吗？最初的返魂莉莉丝作为神魔纪念组新年黑金根本来势汹汹，看来神魔终于找到流量密码了。新年黑金最香的果然还是要出妹子啊。铁扇，你也是新年黑金哦，加上又是机械族，意味着根本就不会还我是说，重点是他有配音诶，是会说话的黑金诶，光是这点就克爆了吧。接着合作之塔宣布与阴魂展开合作，史上最无厘头的合作登场，直接自嘲自己又合作啦。这次是阴魂推出人气三大奖阴石眼镜跟神乐，此外阴石还可以切点成白夜叉，无论是实力或帅气程度，我觉得直接爆表。合作期间还疯狂送你免费的合作卡长谷川泰山，什么怎么突然良心发现了？不对哦，等等，这个好像是垃圾阴魂结束后，紧接着来到魔族使用的环节，直接宣布救急龙脸，跳过一转，隔壁棚的狂魔忍不住哭晕在厕所了。所以狂魔什么时候要救急龙脸啊？紧接着五峰灾厄推出，这次毒龙不仅自己要气疗，我们也要跟着气疗。这关卡里面满满的回复颠倒盾，我真的感受到毒龙的恶意了。在这之后，神魔史上最具权威的卡牌宣布潜能解放，没错，就是我大 Terry。因为他的存在，一键通关不是梦，速刷关卡神角从此诞生。Terry 就是我大哥，敢说他不是，我也不能怎么样啦。紧接着的神魔宣布与怪物弹珠展开二次合作，推出全新系列怪物弹珠精选尼奥尼娜与怪蛋亚森登场。虽然说他们强度有一点点惨，不过呢我觉得没关系，他们至少可以在仓库里面打扫。紧接着仓管之后，今年神魔真正的黑金登场了，没错，就是蓝香奇胡妲己。我想任谁都没想到，时隔多年，神魔居然再度被妲己支配，妲己之塔回来了。这只妲己的强度根本就是顶天啊。我们不是说莉莉丝不好啦，不过妲己真的太香了吧，几乎没有妲己打不动的关卡，如果有那可能就是你手残。我是说如果有，那表示关卡真的是太坏了，太难了。原木妲己就是现在最无脑最暴力的存在哦，他不仅打破平砍的高度，无视的盾牌真是多到以为没有敌气耶，整个体验下来只有一个字，太舒服了。其强度让后面许多系列黯然失色，比如说接下来的合作数码宝贝推出了一趴大奖牙骨兽，那是一张解放后没有比解放前变多强的凄惨大奖。不过数码宝贝还是最后有推出一个超帅的合体奥米加兽啦，是加分了不少。下张自家黑金凯撒登场，作为兽的队长可圈可点，不过跟妲己相比呢，大概赢妲己的只有很硬这一点吧。下面一位黑金艾莉亚宣布潜能解放，又大又圆，直接完胜妲己。不过强度有点差强人意啦。下面一位，这次的对手精彩了，神魔宣布与一拳超人展开合作。什么？难道是那位传说中的男人要登陆神魔了？没错，就是奇遇老师，号称没有一拳解决不了的对手，如果有那就打两拳。那么为了符合他那强大的原作设定，神魔重金身为 VIP 999第一张十抽合作黑金登场了。虽然气势庞大，但实力
就是我感觉仿佛连原作的 0.0001 的实力都不到，即使他有着全什么唯一解数字盾的能力，但这就是黑镜咯，我觉得差强能力啦。而且接下来他还惨遭打脸，第一位打脸的人员登场是间谍家族的安妮亚，安妮亚甚至可以煮全人牛棚。奇遇你怎么还在绑定全合作的角色啊？好像不小心打到你的脸了。第二位打脸角色登场居然是自家黑金丝路玉，全人牛棚算什么？我只要是木属暗属的卡片通通都可以来我这边打工。解盾能力平砍根本就直接把奇遇压在地上摩擦，正当我不忍再看下去的时候，没想到神魔操作居然超乎我想象，神魔宣布与美少女再次展开合作。居然又是人类，而且这次的大奖居然是光人水手月亮。 What？ 官方你不仅要把奇遇压在地上摩擦，你还想用月亮制裁他是不是？这次水手月亮不仅更便宜，伤害血量甚至是队伍成员，我不想再说下去了，光头真的是被打脸到体无完肤。就这样2022年木妲己称霸神魔，但奇遇被惨遭霸凌打脸，最后在满满颜上的情况下结束了。以上就是2022年的神魔小剧场，喜欢这样的解说方式吗？不妨点个喜欢让我们知道，也别忘了按下你的订阅按钮，我们现在正在冲40万的订阅，谢谢大家，那我们就下部影片再见了，大家拜拜。